不太对呀、啊，我们俩平时形同水火，怎么突然要请我吃饭呢？是不是被我强大的气场震慑住了？嘿，我说豆豆啊，你哪有什么气场啊？你也就气性大点儿，其他没发现什么优点。咱一个寝室住着，不想揭穿你。嘿，姐姐，谁说都是同学？那货畜生起来啥事儿都干。上次打群架打得太认真，不是连自己人都打了吗？嘿，莽夫，不就是吃个饭吗？咱们寝室一起去不就行了？豆豆，你不要害怕嘛，就算打起来，咱还照以前的路子来，你躺下装死，我们几个上，行吗？啊，好吧。你们寝室的都来了，好，好，里面请，里面请。大哥，春药买好了，三弟和四弟试过了，家里老母猪都流产了。哦，各位同学，我去去就来啊。失陪了，不用点太多菜，都自己人。稍等，稍等。不会找人去了吧？公公，这伙细皮笑脸的，我现在有点瘆得慌啊。他不会是爱上我了吧？嗯，别怕，先吃饱再说。各位同学久等了。豆豆，我去弄了些饭前清肠茶，咱们先喝点清清肠胃。有助于消化呀。好好，一会儿放开吃，一杯啤酒就行了。来来来。哎呦，豆豆豆豆，咱还是中计了呀。哎呦，别让姐姐追上你。你说你们俩刚才在这干啥呀？班主任，我要讨个说法。二兔子因为与我们平日有些摩擦，竟然假装请我们吃饭，暗地里给我们下春药，还好去了医院进行了药物控制，不然后果不堪设想。不行的话，我就报警举报他的恶行。哎呀，都是同学，哪来的什么深仇大恨呢？怎么还报上警了？他们是未成年人，受法律保护，不就是个同学间的恶作剧吗？啊？按照我的意思，学校给他个通报批评也就算了。这样还是我们自己解决吧。我睡不着，下药这事儿必须得解决。空空，我想怼死他们，跟他们约架吧。你下战术吧。我这就去。这是什么情况？谁知道他们来了200多人呢？昨天我还练了练沙袋，这种练铅球都没用。哎呀，赶紧逃命吧！改日再一决雌雄。那个看视频的到现在还没有扫咱们的二维码，关注一封之音啊。哦，蓉儿你别担心，也许大家都在忙着吃辣条，一会儿就该扫了。嗯，那身边有手机的呢，就赶快扫一下我们的二维码吧。手机观看呢，就在微信里搜索公众号一封之音的全拼，就能找到我们了。